嬷嬷，喜欢吗？怎么会是你啊？不是我还会是谁？你在等别人啊？郭嬷嬷呢？就是我让嬷嬷带你过来的呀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上次你救了我，这些全部都是为你准备的，算作给你的回报吧。这只臭猫到底玩的什么把戏？害我坐了这么久的车，搞得这么神神秘秘。我已经感受到了这个女人崇拜的目光，没想到第一步就已经成功了。哼，这只小疯子，今天晚上看你怎么飞得出我的手掌心。你笑什么？有吗？人类的真爱，对于优秀的本王子来说，还不是手到擒来。第一题最想看到的美景，当然是看漫天孔明灯了。难不成？喂，你们莫府都这样捉弄下人的吗？捉弄下人？我只喜欢捉弄你。变态！我刚才听见了，你心跳的好快哦。你心跳的才快。是吗？我试试。免了。看这女人的样子，已经掉进了我设下的爱情陷阱。这里气氛如此之好，不如你就趁现在。想什么呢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现在心里一定好感动。感动？嗯。这么看来，这张脸倒是没有那么丑啊。哎，算了，勉为其难，嘴对嘴吧。这家伙要干嘛？色猫。刚刚竟然功亏一篑，只能先喂饱这个小疯子了。这只色猫，大费周章拉我来，不知道它肚子里装的是什么幻术。必须要尽快跟他解除契约。少将军为了这次烛光晚餐，专门从满香楼请来了大厨，就为姑娘您一个人做菜。姑娘，您真是好福气啊！女人，点菜。我不点，没胃口。好，那我来点。这个，还有这个，都不要。其他的全部给我来一份。好嘞。你点这么多，我们俩怎么吃得完啊？没说我们俩，是你一个人。第二题，最想吃到的美食，把满香楼所有的美食都吃一遍。把这个疯女人喂肥了才好下手。这满香楼的菜啊，真是一绝。哎，他又要干什么？女人，你吃那么多，到底都到哪里去了？都去找坏心眼儿了？我要去划船。
划船还是算了吧。难道你忘了第3题？第3题，最期待的浪漫约会，当然是划船啦。居然被他看出来了，为了契约，